IC 设计厂羚羊因为处分手中大同持股挹注获利，第一季税后净利 3.18 亿元，季增率达5倍，每股净利 0.54 元。四月合并营收月减 3.7%， 为6亿元，较去年同期下滑 16%， 但随着时序逐步进入旺季，法人预期羚羊营收将自5月后一路成长到第三季。